脾胃阴毒不除，越补越毒。三个中成药，横扫体内的湿、痰、瘀。经常听到患者问，为什么明明很虚，吃了健脾的药没效果呢？这是因为在补之前没有清掉体内存在的湿、痰、瘀，就会越补越虚。下面给大家分享三个中成药，帮你横扫体内的阴毒。一、平胃丸。中医认为脾主运化，如果脾胃虚弱，水液无法得到正常的运化，就会停滞在体内成湿。有句话叫做湿气在，百病生。所以湿气重的人会出现大便不成形，身体疲乏，头身困重，打不起精神，到饭点也不觉得饿，稍微吃点就腹胀的情况。这时可以参考平胃丸来祛湿健脾，疏肝消胀。二陈丸，如果体内的湿气长时间得不到清除，就会聚集堆积，进一步化为痰湿，就会经常感觉到喉咙里有异物，嘴里比较黏腻，很少感觉口渴，不想喝水，头面部经常出油，伸出舌头一看，舌苔比较厚腻，这个时候可以参考一个二陈丸来燥痰化湿。三、血府逐瘀丸。中医上讲，气行则血行，气可以推动血液的运行，如果脾气虚弱，无力推动气血运行，气血流动缓慢，就容易出现淤血，就会出现情绪抑郁，胸闷气短，晚上睡不着觉，记忆力下降，皮肤出现淤青等情况。这个时候可以参考血府逐瘀丸，具有活血化瘀、疏通经络的功效。